你这儿有水，有吗？小豆子，你去哪儿？我小豆子从小逍遥自在，现在却被关在这种地方，被那些毛都没有用的书，老娘受够了，再不想背了。你去哪儿啊？出宫！我实在受不了了，我现在就要出宫。你出宫？你去哪儿啊？我。 我去玄武街和杨杂汤，我去野地里打一天的滚，我让我三个爹地偷俩马车，我能力活过多远我就有多远。你疯了是不是啊？我现在就算是被砍头，我也要出宫。我丞相府上上下下几十号人头，你想过吗？丞相千金里也出宫，和三个老男人浪迹天涯，都能编个话本出来，流传百年了。哎呀，你烦死了！ 太子，你没事吧？哦，我没事。小五瓜，谢谢你救了我。方才在水下看不清，害怕你碰到水蛇，所以拼命拉着你往上游。多吓死我了！我以为我要死了呢。幸好没事。哎，你这儿有水？有吗？小豆子，你怎么这么不小心啊？ 我本来是想锻炼锻炼的，但是我最近好像长胖了，那个栏杆根本拦不住我。你今天怎么也在湖边？哦，我本来是……殿下，你没事吧？好端端怎么落水了呢？我没事，您快去让太医拿些驱寒的药来。谢殿下救命之恩。 小女感激不尽。免礼，情况紧急，救人要紧。哎呀，你快躺下吧，太子知道了啊。 公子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查小豆子身边那个丫鬟。